太鲁阁位于台湾岛东部，横跨花莲、台中、南投3县市，占地面积超过920平方公里。这里以雄伟险峻的大理石峡谷和深不可测的悬崖峭壁闻名。2019年11月底，37岁的美籍台湾裔女性古雅芳在台湾太鲁阁国家公园失踪。陡峭的大理石峡谷和茂密的原始丛林掩盖了一切痕迹，搜救人员展开过数轮搜寻，至今未发现古雅芳的遗体或任何物品。她是发生了意外吗？还是遭遇了更残酷的谋杀呢？2025年7月，一场民事诉讼做出了明确裁决。美国加州圣克拉拉县法庭认为，一名时年66岁的白人男性对古雅芳的死亡负全部责任，并判决其向古雅芳的家属进行赔偿，金额高达2360万美元。这名年长男性是谁？他为什么要支付如此高昂的赔偿金？既然民事法庭判定他应该承担古雅芳的死亡责任，那么他为什么至今都没有因古雅芳的失踪事件被刑事逮捕呢？让我们目击这起迷雾重重的真实案件——太鲁阁迷踪。大家好，我是云奇，目击黑暗，更清醒生活。这是一个不使用 AI 的人工频道，欢迎你成为真实案件目击者。现在，我们去到案件的发生地——美国加州桑尼维尔市。爱丽丝，中文名古雅芳，1982年12月2日出生于台湾桃园。她是家中最小的孩子，有5个比她年长的兄弟姐妹。1984年，古雅芳随家人迁居斐济，并在1990年代初落户美国加利福尼亚州圣何塞。古雅芳在当地完成高中和大学的学业。2007年，25岁的古雅芳在桑尼维尔市租下公寓，独立经营私人家教业务，辅导中小学生课业。在家人和客户眼中，她对待教学事务有很强的责任心，因此赢得了很多家长的信任。她的年收入约为14万美元，在当时来说，这个收入远超当地普通家庭的平均收入水平，意味着古雅芳有着优越且稳健的个人经济独立能力。她的家人表示，她是一个边界感极强、极度注重个人隐私的人。她很少向朋友和亲人讲述自己的私人生活，她的感情生活对于外界来说一直处于单身状态。2019年12月初，古雅芳的姐姐格雷斯突然收到了一条来自学生家长的短信，对方在信息中表示，古雅芳连续缺席了2节预定的辅导课，并完全失去了联系。这立刻引起了格雷斯的警觉，她在家族群组中询问兄弟姐妹，大家惊讶地发现，妹妹古雅芳上一次和家人联系已经是2周之前，并且12月2日她的生日那天也没有回复家人的祝福短信。当时大家只是觉得她工作忙碌，忘了回复，但现在所有人的心里浮现出一丝不安。姐姐莫妮卡居住在古雅芳的公寓附近，她立刻动身前去查看，却发现公寓内部漆黑一片。莫妮卡不断敲门，却无人应答。她和家人通报了情况，他们决定立即报警。警员对这间公寓进行了一次上门排查，然而面对警员的出现，公寓的物业人员给出了一个震撼信息：古雅芳早已不住在这里了。她在2年前就退租了这套公寓。古雅芳的家人难以置信，妹妹在这里生活了10年，搬家这么大的事情竟然没有和任何家人提起过。她到底在过着什么样的生活呢？家人们开始在桑尼维尔街头张贴寻人启事，但这没有收到任何有用的线索。于是他们自费聘请了私家侦探安德鲁·沃特斯查找妹妹的下落。安德鲁同时也是一名律师，他帮助古雅芳的家人向法庭申请了临时财产管理权，并尝试调取了相关财务记录，以获取其生活痕迹。在调查推进的过程中，哥哥乔治联系了当地的天然气和电力公司，试图通过古雅芳的社会保障号码找到她的新开户地址，但这涉及到个人隐私限制，电力公司无法提供相关信息。在乔治等家人的不断电话恳求下，最终电力公司透露了一点点信息。
古雅芳新地址门牌号的4个数字1725，只拿到这4个数字，却没有街区、路名等更具体的信息。追查似乎又陷入了死胡同。但哥哥乔治没有放弃，他用地图软件在三尼维尔及其周边区域对这个数字进行搜索。戏剧化的一幕发生了，在他第一次的搜索中，就出现了山景城赖特大道1725号公寓这个地理坐标，并且这个位置距离妹妹原来居住的公寓只有3公里的距离。直觉告诉乔治，这就是妹妹的新地址。他立刻和调查员安德鲁赶往莱特大道1725号公寓。在公寓停车场里，安德鲁发现了一辆积着厚厚灰尘的红色本田思域轿车，车牌信息和古雅芳名下的车辆完全吻合。透过车窗，还可以看到后座上依然堆叠着许多辅导学生的教学课本。妹妹古雅芳果然搬到了这里。乔治带着激动又不安的心情来到了对应的单元门前，只见单元门的木门上醒目地挂着一张纸条 Welcome home, Alice, I love you。 这张纸条进一步验证了古雅芳就住在这里，同时也让乔治陷入了另一个疑问中。古雅芳，欢迎你回家，这口吻明显不是妹妹自己写的。那么她是和谁一起居住在这里呢？乔治和安德鲁敲门，屋内一片死寂，没有任何回应。公寓邻居提供的消息让乔治更为震惊。妹妹古雅芳确实不是独自居住在这里，她有一位共同生活的丈夫。妹妹不仅悄悄搬家，还悄悄地结婚了，并且长达2年时间。这对兄弟姐妹造成了巨大的冲击。他们还从妹妹的邻居那得知，妹妹古雅芳和丈夫在2周前离开，前往了台湾旅行。古家兄妹的父母年事已高，早在2006年搬回台湾，定居在桃园。那么妹妹去台湾旅行有没有和父母联系呢？他们无法继续对年迈的父母隐瞒妹妹的失踪了，连忙和父母确认是否有妹妹的消息。得到的回复是，古雅芳近期完全没有联系过父母，更没有回过桃园老家。现在唯一能知道古雅芳下落的人只有她的丈夫。安德鲁根据邻居提供的信息进行调查，锁定了一名男子，时年60岁的白人男子哈罗德·赫奇默。他在硅谷高科技企业任职，同时持有多个出租房产。这个时候，古雅芳的家人已经顾不上去追问为什么妹妹会和比自己大23岁的男子隐婚2年，他们只希望能尽快找到这个男子，从他的口中得知妹妹的情况。戏剧化的一幕再次发生了。2019年12月18日，乔治和调查员安德鲁第一次前往哈罗德名下的一处出租物业时，在楼下遇见了一个正在搬运物品的白人男性。根据对方的年纪和外貌，乔治判断这个男子就是哈罗德。乔治连忙上前询问，面对突如其来的陌生人，该男子表现得异常平静。他承认自己是古雅芳的丈夫哈罗德，并表示两人在2017年10月结婚，并开始在一起居住。2019年11月23日，两人飞到台湾，开始了1周的度假。自己按原计划在12月1日返回了加州，而古雅芳则选择继续留在台湾陪伴父母。同时，哈罗德表示自己近期看到过古雅芳的信用卡消费记录，因此相信她是安全的。这个说法让古雅芳的家人陷入了更深的疑惑和不安中。妹妹搬家并隐婚2年，1个月前去台湾度假，自此和家人失联，没有和丈夫一起返回家中，也没有像丈夫所说的那样去探望父母。如果她还有信用卡的消费记录，那么消费记录显示她在哪儿呢？哈罗德不再继续回答古雅芳家人的问题，并且在这次短暂接触后，他迅速聘请了一名刑事辩护律师，以应对古雅芳的家人。古家兄妹立刻采取了进一步的法律手段，但出乎他们的意料，接连而来的是碰壁和挫败。早在古家人最初报警时，美国警方就表现出了消极反应。他们认为古雅芳是一名37岁具有完全民事行为能力的成年人，法律赋予其切断联系、自行搬家的自由。在没有现场血迹、
或打斗迹象的情况下，加州警方拒绝立案调查，家人反复哀求，警方最终派出警员对古雅芳的公寓进行了上门排查。2019年12月中，家属自行找到了哈罗德，哈罗德立即聘请了刑事辩护律师，不再直接回应家属。私家侦探安德鲁将哈罗德反常聘请律师，车库内停放着古雅芳积灰车辆等疑点提交给山景城和三尼维尔市警方，得到的都是聘请律师是公民合法权利，没有直接犯罪现场和遗体，警方无法采取任何强制措施等消极回应。2020年上半年，当地警局更是以案发地在台湾太鲁阁为由，认为案件涉及跨国犯罪，缺乏跨国侦查权，而将案件搁置，仅仅将古雅芳的信息收录在失踪人口档案中。家属随后向 FBI 发起求助，但这时他们才发现另一个事实：哈罗德长期在硅谷工作，并持有美国绿卡，但他是加拿大公民。根据美国联邦法律，追诉海外谋杀案的前提是被告人必须是美国公民，也就是说，美国联邦执法部门无法对生活在美国、犯罪在台湾的加拿大公民哈罗德进行刑事追诉。古家兄妹尝试在台湾展开法律行动，台湾刑事警察局在2020年下半年迅速立案，并通过科技物证发现哈罗德有重大作案嫌疑。警方在2020年12月正式签发了对哈罗德的逮捕令，但美方执法机构对此的反应是无能为力，因为美台之间没有引渡条约，美国警方无法根据台湾警方发布的逮捕令对哈罗德进行逮捕，而台湾警方也无法赴美抓人。这个法律漏洞竟然成为了哈罗德继续其优质生活的保护伞。愤怒的古家兄妹选择了另一条法律路径。2021年，他们在加州民事法庭对哈罗德提起了非正常死亡的民事诉讼，要求哈罗德对古雅芳的死亡承担民事法律责任。在刑事法庭上，控方必须达到排除合理怀疑的极致举证标准，而在民事法庭上，裁决依据是证据优势原则。只要原告提交的证据能够证明被告有较大的可能性导致了受害人的死亡，陪审团即可判定其承担相应的赔偿责任。最典型的案例是1990年代著名的辛普森杀妻案，他在刑事案件中被判无罪，但在民事判决中被判处对妻子妮可·布朗·辛普森的非正常死亡负有责任，并总计赔偿3350万美元。而哈罗德在古雅芳家人发起的民事诉讼中败诉，并需要赔偿惊人的2360万美元。这是因为在案件的审理中，哈罗德展现出了一系列的谎言。案件经历了长时间的跨国调查和证据交换，直到2025年7月才正式开庭。在9天的庭审过程中，哈罗德关于案件和古雅芳去向的多个不同说法被完整呈现。在案件调查初期，哈罗德提交的书面声明中，他给出了第一个版本的事件详情。2019年11月23日，他和古雅芳一同飞抵台湾，并入住了花莲的一家酒店。两人早已计划好，在1周后的12月1日返回加州。11月29日，两人前往太鲁阁国家公园游览。当天傍晚，观光结束时，古雅芳表示要回桃园老家探望父母，于是哈罗德开车将古雅芳送到了花莲火车站，自己独自回了酒店。11月30日晚上，他收到了一封来自古雅芳的电子邮件，邮件内容告知哈罗德自己已经安全到达父母家中，并想在台湾多待一段时间，希望哈罗德将他返回加州的机票推迟1周到12月7日。哈罗德改签了古雅芳的机票，并于12月1日独自返回了加州。到了12月7日，哈罗德从旧金山搭乘14个小时的航班飞回台北来接古雅芳，在机场等候很久，也没有见到古雅芳出现。他在12月8日再次独自飞回了加州。这个故事是不是很离奇？古雅芳决定晚1周回家，但他并没有提出1周后来接他的要求。哈罗德飞了14个小时过来，没有见到人，只在机场打了1次电话给古雅芳。
无人接听，他也不再继续寻找，转头就飞回去了。这完全就是欲盖弥彰的表演。而家属则给出了直接的反驳证据。调查员安德鲁调取了古雅芳电子邮件的后台数据，记录显示11月30日晚上发出的那封报平安的邮件，发送的 IP 地址定位在哈罗德和古雅芳入住的那间花莲酒店。如果古雅芳当时已经乘坐火车去桃园探亲，那么这封邮件怎么可能从入住的酒店中发出呢？特别是这封邮件的称呼竟然是嘿，帅气的哈罗德。古雅芳的家人表示，这种油腻浮夸的表述方式完全不是古雅芳的风格。此外，原告律师还指出，这个版本中哈罗德刻意隐瞒了一个关键事实，他在12月2日回到公司上班时，手臂和手部都带着固定护具和绷带。当时哈罗德向同事解释，自己是去墨西哥参加了姐姐的婚礼，在酒吧和人摔跤打闹时不小心弄断了手腕。哈罗德明明是12月1日从台北回到加州，他又是什么时候参加了姐姐的婚礼弄伤手呢？面对这些质疑，哈罗德给出了第二个版本的事件详情。哈罗德表示，11月29日当天，他们租了一辆白色大众轿车前往太鲁阁国家公园，但他没有自己开车，而是雇了一名当地的台湾男子作为司机兼导游。这名男子年纪大概是35岁，长相英俊。在太鲁阁游览期间，古雅芳和这名英俊的导游全程用国语热络交谈，两人频频欢笑。由于自己不懂中文，无法理解对话内容。傍晚6点左右，车辆开到了花莲火车站，古雅芳和这名英俊的导游一同下了车，并走进车站。然后哈罗德独自开车回到酒店。哈罗德推测，古雅芳很可能是被这名英俊导游深深吸引，选择和他私奔，抛弃了自己和这段婚姻，所以他在妻子失联后没有去深入寻找。而关于手部骨折，他改口说自己是去台湾之前，在公寓里因为发脾气，用拳头用力猛击办公桌和书架，导致手部骨折。对同事说谎是因为不想展现自己的隐私，并且此事和案件无关，所以他没有提及。这个故事版本就更离奇了。如果古雅芳和一个刚认识的英俊男子私奔，为什么还写邮件要求改签机票，并且邮件的开头是嘿，英俊的哈罗德？这合理吗？台湾警方通过排查确认，两人在台湾旅行期间从未雇佣过任何导游或专职司机。所谓的35岁英俊导游完全是哈罗德凭空捏造的角色，并且警方调取了太鲁阁国家公园以及花莲火车站周围的监控摄像，记录显示哈罗德租用的白色大众轿车在11月29日中午12点开入太鲁阁公园，下午6点开出公园，出公园后直接开回了酒店。甚至在哈罗德声称的那个时间段，当天根本就没有开往桃园的车次。原告律师托德调取了哈罗德的就诊记录，记录清晰表明2019年12月1日，哈罗德从台湾回到旧金山，他一下飞机就直接开车赶往医院的急诊室。接诊医生凯瑟琳·普茨诊断他的手部多处骨折，并且病历中留有明确记录，哈罗德对医生说明他是11月29日在台湾造成的受伤。面对这些铁证，哈罗德又给出了第三个故事版本。他说古雅芳在经营私人家教的同时，还在从事非法的性工作。哈罗德称，两人是在2013年通过网上的分类广告相识，他多次支付费用，和古雅芳发生了交易行为。直到2017年，他的妻子去世后，两人才转为恋爱关系并结婚。古雅芳在太鲁阁失踪，很可能是他想摆脱婚姻生活，也许重操旧业，再次融入地下网络，因此没人能找到他的下落。而他的手部骨折是在台湾游玩期间遇到汽车爆胎，使用自行车打气筒给汽车轮胎打气时用力过猛，折断了手骨，而自己患有暂时性失忆症，所以才会提供了一些错误信息。你会相信哈罗德有暂时性失忆症吗？并且那么凑巧的发生在手骨折的记忆上？这个版本的故事其实已经和古雅芳的失踪关系不大了。
他的重点是在抹黑古雅芳的个人形象，引导陪审团对古雅芳的私人生活进行黑暗联想。原告律师展示了古雅芳名下的所有银行账户、财务流水、税务记录以及电子设备，没有任何证据显示古雅芳从事过性工作或存在异常资金往来。法官随后裁定，被告方的说法缺乏实质性依据，并带有明显的偏见，禁止辩护律师在法庭上继续进行无端污名化的陈述。事实上，哈罗德在最初的证词中表示，他和古雅芳是在2017年7月斯坦福大学附近的一个公园雕塑展上相识的。当时，两人因为对艺术有着共同的兴趣而走到一起，并在4个月后闪婚。这个时间点非常微妙。哈罗德上一任妻子梅丽莎是在2017年6月3日去世，也就是说，哈罗德在妻子死亡后的1个月就认识了古雅芳，并很快再婚。更诡异的是，就在梅丽莎去世前的一天，哈罗德和梅丽莎刚刚办理了房屋重新抵押贷款，从银行成功提取了近100万美元现金。难道说导致古雅芳失踪的也是金钱相关的动机吗？哈罗德·赫奇默1959年2月11日出生于德国，后随家人移居加拿大，在阿尔伯塔省长大，并取得了加拿大国籍。他在斯坦福大学获得了机械工程博士学位，随后在应用材料公司和 Bloom Energy 等硅谷知名科技企业担任高级工程师和技术高管。他名下持有50至60项科技专利，不仅是硅谷的技术精英，也是一个发明家。财务方面，他在加州桑尼维尔市和山景城等地持有并运营着多处出租房产，个人资产相当丰厚。哈罗德和第一任妻子于早年离婚，梅丽莎是他的第二任妻子，和他同龄，于2017年6月在家中去世，享年58岁。巧合的是，梅丽莎也是台湾裔女性。法医记录显示，梅丽莎死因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导致的心脏骤停。虽然梅丽莎去世前一天，两人曾办理了房屋抵押贷款，获得近100万美元现金，但对于哈罗德而言，不足以为了100万而冒险杀死妻子。警方也并未对此展开刑事调查。哈罗德和古雅芳结婚后，曾出资5万美元帮助古雅芳开发了一款家教辅导软件。这个项目没有取得成功，最终仅收回了50美元的经济回报。这个损失并没有对哈罗德造成太大伤害，并且哪怕他和古雅芳离婚，他的大部分资产属于婚前财产，不会参与离婚分割，所以金钱不足以成为哈罗德犯罪的动机。此外，调查人员查阅了相关档案，并未找到哈罗德有过家庭暴力虐待的记录。在古雅芳失踪后，哈罗德很快就交了新女友，并开始了同居生活。案发后，新女友也并未对哈罗德做出涉及虐待或心理控制的指证。在司法层面，控方始终无法提供一个逻辑自洽的哈罗德犯罪动机，这也成了他的律师进行辩护的最后堡垒。但案件的证据却展现出了他极为冷漠的一面。妻子梅丽莎死亡4个月后，哈罗德和古雅芳登记结婚。古雅芳失踪后，他立刻交了新女友，将古雅芳所有的个人物品存进了仓库中。当古雅芳的家人打开仓库时，被眼前的画面震惊了。所有的物品没有进行任何整理和收纳，而是乱作一团被扔了进来，很多物品甚至散落在仓库的地面上。尽管缺乏明确的动机链条，但在强硬的物证和无法成立的谎言面前，法庭做出了裁决：哈罗德对古雅芳的死亡负有责任。那么，这场民事诉讼的胜利有可能将哈罗德带向刑事审判庭吗？2025年9月，加州地方检察官办公室基于哈罗德在宣誓取证及民事庭审期间就手部受伤原因、伪造电子邮件以及前往火车站等关键事实给出的前后矛盾证词，对他正式提出了7项伪证罪的重罪指控，并将他逮捕。2026年1月，哈罗德交保获释，目前他佩戴电子脚铐，处于软禁状态，等待伪证罪的刑事审判。
但即便伪证罪最终定罪，哈罗德也仅仅面临2至3年的刑期，无法直接因谋杀罪服刑。但是这起刑事指控触发了关键的移民法律后果，一旦伪证罪成立，哈罗德美国绿卡将被吊销，并面临驱逐出境。如果他被驱逐回加拿大，由于加拿大和台湾同样缺乏引渡条约，台湾司法部门仍无法对他进行追诉。但如果他被驱逐到了哥斯达黎加等第三方国家，台湾执法部门则有可能在当地将他拦截并实施引渡。我们曾经在《午夜迷踪》讲述过2020年发生在法国的一起相似案件。德尔菲娜·朱比亚在午夜时分失踪，她的丈夫塞德里克·朱比亚成为了最大嫌疑人，但警方始终无法找到德尔菲娜的遗体以及塞德里克在6小时内完成犯罪并抹除痕迹的证据。在那条影片发布时，塞德里克正在进行上诉，直到今年初，警方终于发现了德尔菲娜的遗体，才让案件呈现出更多的证据，彻底锁定塞德里克就是真凶。让我们默默祈祷，消失在太鲁阁国家公园中的古雅芳也能被找到，哈罗德会被送上刑事法庭，那些谜团也能得以解开。为什么他会隐婚2年？为什么他和哈罗德结婚的2年中6次飞往台湾，却从未回家探望过年迈的父母？在风光秀丽的太鲁阁国家公园中，他和哈罗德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而他的家人们可以从这些答案中走出迷雾，解开心结。感谢你看到这里，每一集影片的制作都花费了很多的时间和精力，你的点赞、评论都会帮助到这个频道，让我们可以继续目击黑暗，更清醒生活。我是目击者云奇，我们下次再见。